这辈子到底要甲我哥哥伫到什么时阵才会甘愿啊？我一定要赶紧来赶走，啊若无，伊一天到人来乱，到时阵田丁知影伊甲我发生关系是我骗伊的，安尼就害啊！是你欺骗田丁，你甲田丁根本无安怎，你哪会通安尼啊？以田丁的个性，这种代志一定足自责、足痛苦的，哪会当遮尔啊自私？我一定要赶紧想办法解决。严师已经离开啊，我要霸占田丁。琉璃砖，我要甲你用。丽丽，你想我妈想工想工，搁想会欠你，啊若无，我绝对袂放你煞。小姐，你稍等者，听我一句话，啊若无吼，你有性命危险哦。看你运动烦恼、面色反青，应该是去恶鬼缠身的现象哦。啊，你想要骗我的钱，敢袂免麻烦你编一个较新的台词？真正有一个查某鬼甲你对调的啦，你若唔相信哦，我会再形容互你听啦。迄个查某鬼哦。甲你共阮变少年，啊，身悬哦，啊，差不多安尼啦，啊，生得水水啊，啊，但是哦，死人足惨的呢，应该是哦，拄着爆炸性死去的啦，可能哦是你熟识的人哦。啊，你甲我讲这要创啥？你要替我掠鬼哦？我讲你无要骗我的钱。唉，真歹势。这个查某鬼哦，伊是冤枉死的啦，真歹处理，我嘛无法度啦。我甲咱考劝你哦，莫搁做亏心事啊啦。啊若无吼，我都请这个查某鬼离开啦。我话就甲你讲到这啦，其他吼，靠你好自为之啊。这个算命先竟然无甲我讨钱，敢讲伊毋是有白讲要骗我给，紧传一张互伊。哦。你无实在好买。丽丽，你莫叫是讲我毋知影你做的代志。你若是唔肯回头，继续做无应该做的代志，我是无可能原谅你的，严师。既然你已经开嘴讲要花分手费啊，那呢我开价啊，1000万。1000万，你竟然讲会出嘴？歹势，我无钱啊！拜托者，你是沙龙店头家娘的，你有偌济投资赚偌济钱，我拢知啦。但我即摆是要行你出游的，你莫安尼唔敢开钱啊！无安尼啦，我看伫咱过去情分上啊，我你分期，你逐礼拜还我100万，安尼我就莫去搅了你，你感觉啥款？我做袂到，你这笨手。 1000万会当换你的幸福，应该是真会好啦。人往的日子甲打还袂日头，你着去诱拐人红菜。哼，你唔惊王恩熙做鬼来抓你啊？我就算你不离好死。拄则迄个简讯，就是 Tony 听讲伊要创电话。啊，若无鬼哪有可能会传简讯？我袂用 Tony 甲毁掉我的幸福。
仔赶紧想办法，把这个笨手解决掉。但是哪会变到安尼啊？你公文是不是托你咧逼求逼怪？嘛唔相信我这个真正会鬼的。黄医师，我看你我另外想一个办法，用鬼的方式来吓惊伊才会用的啊。看起这个丽玲这么铁气哦，无这么简单就互吓惊哦。你要创啥？我明仔载就会互你啊，莫搁卡来啊！即马暂时是解决托尼这个麻烦啦，所以我赶紧想办法，互甜甜爱着我。想袂到，你是一个袂见笑互你爹。好佳哉，甜甜毋是遮尔啊简单去用查某诱拐的查某啊，要诱拐遮尔啊简单。啊，毋过甜甜遮尔啊正派，连我顶边家己直告白拢袂接受，用脸色去阮家还是无效。你知就好。看来我只好甲托尼对我的手段用伫甜甜的身上。甜甜遮尔啊有正义感，只要我甲伊亲密处食饭，伊一定会对我负责任。你是气笑哦？你想掉药啊是唔？你若完全变成我无熟悉的人啊！一定要好好教训你。你若是搁较伤害甜甜，后盖我一定甲你修理到比即马搁较凄惨。丽玲住咱这个所在吼，啊，他厝边隔壁头若讲闲话，查某囡仔呢，名声重重的啊。我知啦，爸，你讲意思我知啦，我嘛一直咧找吼其他新的保姆。讲来讲来，等那代志遮多，保姆出招，啊，你搁甲丽玲发生这个代志，我咧讲啦，迄若毋是去病院检查，我知影你会去做这糊涂代志，你扫啊我。家己我嘛想无啊，我哪会做这种糊涂代啦？我是讲我哪知影啦，我只是让我若爱言少，无可能接受其他查某。好啦，为了心就好啦，我咧讲啦。虽然吼，这丽玲无要甲你计较，哦，我追求，啊，你该怎啊甲弥补，我讲咱查甫人做代志爱家己爱有承担，然后，我讲你住喺共一个厝野口吼，早晚出代志。有啦，这届我咧惊着啊，这届真正我假死啊啦！从刚开始吼，迄酒我连目我都唔敢目。上好是安尼啦。真正的咩？我平常有啉酒无？好啦，无就好啦。你会听爸的话，找个时间紧甲丽玲讲啊。其实爸你讲有道理呢，我嘛感觉讲住咱兜啊无啥妥当。啊是讲伊住咱兜吼，是为着吼要闪避迄个托尼，惊托尼来找伊的麻烦。好啦，无找一个时间吼，我甲伊讲话讲较清楚啦，啊替伊甲吼托尼代志处理啊好势，伊就免住咱兜，爸就免烦恼，安尼好无？安尼就好啦。我绝对爱离开。你来啊，请。你竟然甲我约伫遮吼，即马是安那？人某遮拄死无偌久，你甲迄个甜甜搞做伙啊？我的代志甲你无关系。好啦，啊你想破下，伊若要穿就去穿啊，我是一点仔拢无要紧。重点是我的钱。我无钱啊。你无钱？当即马是咧甲我装笑的哦。我哪会甲你装笑的啦？啊，我就真正无钱啊。无钱你搁约我来遮？你到底想要变啥人？你甲我讲。甲我放开啦！我看你是欠修理啦。
教我装笑，看我教死你！你装笑的嘛？你出来！就好走呢啊！甲出门大雨走，到阮兜来拍你，你这拍袂起来了你啊！田弟，这件代志你莫管啦，我无想要甲你拖落水。Tony， 你若是有才调，针对我来，莫伤害田弟。那即摆是安那？你扣税你要添点互你扣了，甲对我呛声，你免伫遐含面啦。我甲你讲啦，即摆王永死啊，就算我即摆倒来引导，伊嘛无可能去爱着你啊。伊只不过是甲伊当一个免钱的使用人，你免小想做这间厝的女主人。你甲我点去，田弟毋是这种人。是吗？那呢？你是倒一款人？伊若是知影你是一个后来假碰过的查某人，伊更加无可能爱你。你即摆是咧胡要讲啥？好啊，那呢？咱来问田丁啊，林田丁啊，你敢知影这查某人前几工甲我这旧情人做啥？我甲你讲啦，阮两个哦。你这分手！你这小查某！你干了比他去拍你嘞！你。跟你说你，你嘞？王丽，你竟然用这款卑鄙的手段对我，宋立雄！哎，你不要叫啊！你要跟我叫我动作啦！叫别呀！你你生气啊？什么感觉怎？无代志。你有受伤无？我无啦，我无代志啊。无代志就好。你先怎？无啦，空一咧痛。哦，对啦，等到医生咧甲你提肛喙的时阵，也有讲啦，好加暂时讲介严重啦，毋过需要好好静养啦。真正歹势啦，为着我，你毋才受伤啊。Tony， 大家来糟蹋我的时阵，你拢会替我动，我替你动一动，算是报答你啦。无啦，你莫安尼讲啦，为着你即摆好好静养就对啦。对啦，我已经报警啦，警方即摆要抓 Tony 啊。等 Tony 去互抓了后，我会出面作证，是 Tony 想要伤害你，伊去互关，到时你就免惊讲Tony 过来找你麻烦。安尼就好诶，安尼我就免烦恼Tony去找你的麻烦啊。我嘛毋免继续一直住伫恁兜受你的保护，甲你添麻烦。无啦，你就莫安尼讲，莫安尼想啦。会是讲，就算你出院，你即摆有空喙哦，做万项代志拢无方便呢。我看你还是继续住伫阮兜啦，安尼吼，我甲阮爸吼较好照顾你啦。毋过我住伫恁兜是要替你照顾顶宝呢。安那会变成是恁照顾我？哎呀，袂要紧啦。那你倒你就退听你动啊！你这温情我一定要害。安尼啦，我咧讲，无你吼，就交添丁照顾，爱丁宝交我照顾，好无？莫想遐多，好啊静养者，吼。安尼感情是袂甲恁添麻烦。袂啦，讲客气你是咧。我跟你讲啦，惠利你即摆好啊静养，吼，即摆身体上重要，吼。添丁，阿伯，多谢你。不要啦。好啦，我过来行啦。伊有空水该买鱼汤，买鱼汤。哦，该买鱼汤。我的计划若是成功，后一步就是要甲阿伯赶走。安尼就无人会叫了我甲添丁培养感情。